这小孩儿，你谁见过？谁见过这孩子？所以说，我就发动我们老范家所有的人去找他，一定要找到他，这是好人呐！咱衣服，感谢感谢人家。小衣服啊，来，小朋友，你快！叔叔干嘛？哎呀，你过来！小衣服，找着了！来，你过来，你看是不是他？你看，哎呀！哎呦！好孩子，好，就是他。孩子，叔叔就这么一个女儿，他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活的还有什么意义？哎，叔叔，你先别哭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你不知道吗？啊，昨天下午在游泳馆，我女儿掉到水里了。不是我推的。我没说是你推的。是你把他救上来的，你是救人的。我救的，我没去游泳馆，昨天下午我在家写作业呢。哎，不是他。哎，好孩子啊，做好事不留名，你骗得了别人，你骗得了我吗？等着，你看就是你的样，你还见义勇为好少年。哎呀，叔叔真的不是我。不是你是谁？昨天下午3点，找着了！哎，叔叔，你干嘛？小姑爷找着了，救他！哎，在，哎，哎，他谁？哎，哎，你从哪儿找着他的？他正上厕所呢，我就把他带来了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哎呦，你咋在这儿啊？前几天碰见个双胞胎，这是不是又双胞胎呀？双胞胎呗，一模一样嘛。啊。俩一样，嗯，好孩子，叔叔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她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活的还有什么意义？叔叔，您先别哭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你不知道吗？昨天我女儿在游泳馆掉到水里了，不是我推的，又来了，是你把她救上来的，不可能，昨天下午我正在家写作业呢，是吗，哥？哎，对。你等会儿，来，我看看你俩。这俩小子长得一模一样，心灵也是相通的，都是不留名。对，做好事不留名。孩子，来。见义勇为好少年，真不是我，我不会游泳。说实话，反正不是你就是他，不是他就是你，拿着。哎，谢谢叔叔。哎，这事是你干的吗？你拿着丢人不？啊，我也没干。到底是谁呀？你跟我说实话。我给你找着了。来，宝贝儿，你来，就是阿姨给你买糖吃。小姨子，你看是不是他？他？哎，我是不是产生幻觉了？没有，不是幻觉，是绝对的重影。你从哪儿找到他的？啊，就这孩子刚从厕所出来，就让我拽来了。你咋来了？双胞胎我见过，怎么回事啊？三个人一样，怎么回事？三胞胎呗。对，哎呦，太少见了，第一次见呢。啊，哎，你看，哎呦，这是三胞胎呀！我的天，好孩子，叔叔你已经说过一遍了。好孩子，叔叔你也对我说过一遍了。你们能不能帮我分清楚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来。他们三个攻守同盟已经建立了，对，咱们玩不过他们。对，我告诉你，你们三个给我站好，一天到晚你给我站过去，你们三，这是几个？四个。你们一共几个？就四个。不是七个吗？那是葫芦娃。嗨。到底是谁救了我的女儿？赶快告诉我！对，赶紧说，赶紧！你怎么找到她的？不是那孩子吧？他跟我打听厕所在哪儿。我一看，这不正是咱要找那孩子吗？然后我就把他哪个来着？反正就他们当中一个给带过来了。孩子们，你要再不告诉我谁救的我女儿，我告诉你，叔叔有一个毛病，他们都知道啊。我着急，
一着急我就抽风。哎呀，对对对，一抽风就得送医院，有生命危险。我告诉你，快快快，不行！承认了，承认，不上点手段你是不出来呀！好孩子，好孩子，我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又来了。你们先过来，等一会儿，别走，别走啊！给我点钱啊！要钱干啥呀？我得跟人家孩子表示表示啊！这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，快点！你表示，你管我要钱干什么？我没有钱。你说你出门也不带点钱，给给，就这些，给我。你呢？我们是一家的。啊！你抠死了你！小鱼哥，我这儿有，拿着。你没有。孩子，拿着。叔叔的一点心意。叔叔，我不能收你的钱。拿着。我真不能收。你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。对对对，我真不能收。我抽了啊！就这样。叔叔，咱们来玩个游戏。什么游戏？就是你能把我们四个认出来，老大、老二、老三、老四，我就收下你的钱。这怎么？不可能！这是不可能，长得一模一样，不带这么玩的。啊，认出我也可以。你是老几？老大。行，大家都看仔细了。行，老大，这一个行。准备，我先来，我先来，你先来。开始。你先来啊。哎，在这儿呢，这儿呢，这儿呢，这儿呢。行，他就他就他就他了。你是不是老大？不是，我是老三。切啥眼神儿？我来。哎，预备，开始。他就他就他。哎，哎，怎么着？哎，停了。哎，你是不是老大？我还是老三。还是老三吗？我来吧，我来。预备，开始。开始。哎，那个那个，不信你找不着。那个，哎，就那个。你是不是老大？我是老三。我早知道抓老三了。怎么办？死了！这可怎么办，小姨夫？孩子们，别再跟我闹了，好不好？叔叔就是要表达个心意，一定要把钱收下。叔叔，我就那个小妹妹，就是一件平常的事儿，不值一提。要是我掉水里了，那个小妹妹也会救我的，是不是，叔叔？这孩子真好。哎呀，好孩子，你给我们上了一课。嗯，行，这个钱你不要就不要。哎，小姨子，小姨子，那明天再说吧。你什么孩子们？你们怎么到我们小区来了？对呀，叔叔，我们是来参加社区舞蹈大赛的，今天来展示一下才艺。那怎么不展示去啊？刚上完厕所准备排练呢，就被你们拽到这儿来了。那就在我们这儿排练。对对对，我们当观众，待会儿我们也去。对对对，我跟你说，我们给你们当啦啦队。好，加油，开始。我们应该把最热烈的掌声送给这些见义勇为的好少年。嘿嘿嘿，快乐是个宝贝，谁找到了谁不累。嘿嘿嘿，快乐是个蛋糕，谁分享谁就嗨皮。大米也嗨，二米也嗨，小米也嗨，小米也嗨，都是